你好 ，Wingo。你好啊 ，Dr. Ricky。神问爸爸。你好，你好。哇 ，Dr. Ricky 啊，最近咧，因为我都帮好多 SEN 嘅家长咧去做好多啲服务同课程，其中咧有个家长咧问过咁嘅问题，亦都同我咧即系诉过苦，佢话：，唉，我而家我仔咧后生，我仲可以照顾。佢话佢最怕真系有一日真系百年归老，咁佢个小朋友点算咧？冇，点样照顾佢好咧？呢方面你有咩睇法咧？系、哦，真系佢哋精神行为能力出现问题，或者身故。都是令到有很大的隱憂，因為他有這班要被照顧的人，要怕他照顧不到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啊。那他們包括什麼人士有這個問題呢？我想就是第一，就是有一些小朋友我們叫 ADHD 啦、自閉症啦，甚至乎他本身都有一些殘缺啦。其實很多父母，即是為人父母一定是關心自己小朋友啦。我個小朋友還在，個家長在，那我們可以 take care 他啦。但是真的萬一有一天我們都會年老的嘛。即是我們走的時候，小朋友真的大了喎。但是呢，他能夠呢自己生活的能力又不是很夠的時候呢，這方面我想作為父母是最擔心。他在生的時候，他的精神行為能力低落，或者他比較病態多了，多一些病的情況，他都怕你照顧得不是很理想。是。而我們對那些叫做他要被照顧的家人呢，未必一定是 SEN、甚至是普通的小朋友都會有同一個問題，因為他都是要被照顧嘛，他未成長都是有這個需要。除了這批人，還有第二些會考慮要照顧的呢？因為他現在雖然我們即是年輕，但父母都年老嘛，他們都要 take care 父母嘛。我想除了父母還有他的親戚朋友，有些他都照顧的，有些很大愛的是吧，他都會是願意以財務上照顧他。沒錯，那真的又是這樣的問題。如果他幫不到他的時候，他不能夠去安排一些照顧的服務的時候，那他有什麼方法可以解決呢？你覺得留多些錢給他，但是又怕他使不到，又說不懂用。是的，我聽人家說過做一些什麼信託啊、甚至乎請個菲傭都不行，就是這方面我自己又不是這方面專家，所以請教你咯。明白，真的、就算你用遺囑或者是用這些這樣給一筆遺產，他未必能夠懂得怎樣去處理，未必懂得自己去照顧到自己，亦都未必自己會跟著現在的新科技用那麼多網上的付款的安排，那真的有很頭痛的問題、變成他們怎樣能夠解決他的隱憂呢？是平安紙只是給一筆錢去、你給一筆錢去覺得真的不可以解決徹底問題、例如他被人騙有機會，或者他自己大洗一次，他有那麼大筆錢立刻洗就又有問題，亂洗又是、亂洗問題，或者他不懂將錢去增長變成更多的財富去協助 他生活又是問題。還有、他可能呢現在年紀可能大到百二歲，如果他七十幾歲洗到大部分，那怎麼辦呢？更慘。那有什麼方法令他的資產不斷增值，而亦都可以慢慢去處理，應付到日後的需要呢？這個真的很頭腦要清醒一了解才得，是不是？沒錯。其實講真的，我是夢想魔術師嘛，一定要找一些答案去幫他的。其實我都最近都接觸過有這些疑問、這些疑問就是哪些人發問呢？律師、社關機構、社會服務人員都有這些問題問的。他們卒之問了問題了，夢想魔術師可不可以幫我想一下方法解決、你一定有的方法。生前信託是可以幫、但是有一些問題、好像肥肥、好像梅艷芳這些、名人，他都是用一個生前信託去處理、其實這個生前信託可以幫到，但是有什麼問題令到一般家庭做不到呢、不如我們下一集講講生前信託的概念和它的活用方法，我們可不可以運用到它解決這些問題。拜拜，第二集見。